我们擅长的领域里面继续发挥。不畏逆风，对于自家面板产业很有信心。如今群创股价也从谷底向上登高，相较于外资不断把台积电当作提款机，面板双虎则成为外资法人买超一大标的。法人为什么会买？就是因为近期里面它其实很多的面板都已经减产，减产完了之后呢，其实目前的量已经有控制住了，所以台湾这边的价格跟国外的价格其实是在近期里面有上调。不止面板双虎喜迎涨势，就连大盘18号也是红通通一片，上演咪转走势。台积电成为反攻号角，带领台股重回涨势，中场呢因此上涨158点，收在13124点，顺利收复5日线。台积电收在最高点407元，激励指数守稳13000关卡，更让类股百花齐放。晶圆双雄、货柜三雄，还有台塑四宝横甩颓势，纷纷收涨。不过股市一天涨一天跌，让劳动基金结至今年8月底绩效表现仍是大亏3205亿元。劳动部长许铭春也坦言，今年要逆势转正难度很大。到了2023年，其实一旦联准会的升息循环告一段落之后，也会让劳动基金的绩效慢慢的出现上升的一些状况。相较于台股大涨，汇市表现却异常淡定，中场仅升值0.3分，收在31.994元。专家点出，近期利空不跌的个股将有机会落底反弹。相反的，若是利多不涨，则要小心为上，步步为营，才能避免入住长期套房。三立新闻连线刘富慈台北报道。